这就是银河吗？好漂亮哦。嗯，我相信银河里面一定有很多值得发现的事。乔凡尼，等我们长大以后一起去银河旅行。当然咯，我们是最要好的朋友哎，一定要一起去。乔凡尼，你最近都不跟我们玩了。今天是银河节耶，我们一起去放水灯。我不去了，我还有工作要做。那就算了。乔凡尼，你爸爸到底会不会回来啊？对啊，他不是要带海豚外套给你吗？海豚外套，海豚外套。